来喽，今天来配个粮。首先是自备粮，每一只熊熊都来两勺。今天又帮巧克力换了一个粉色的维尼小熊石斑，其他大的三个是熊熊石斑，一般都是配三四天的粮。接着到侏儒主粮，班里基础款。巧克力蛋不挑食，合成粮也很爱吃。到十四种野菜，想要鼠子增肥的可以喂这个哦，适口性很好。长肉肉，艾宝草圈来几颗，这个适口性一般，但是对鼠鼠好呀。品高粮，每只熊熊一勺，一般我都是自配粮加品高一起喂的。免疫力熊奶，这个适口性也超好的，每次都来一点。再放点品高乳酸菌调理肠胃，这味道估计是酸酸甜甜的吧。把它们搅拌搅拌，四碗粮就配好了。最后放上磨牙饼，这几块都是鼠子的最爱。